你好，欢迎收听陪你读书，我是主播小静。今天要为你解读的书是《褚时健传》，本书评文稿来自好书评网，网址 koobbook.com。本书评传写者丽姐是一位非常喜欢历史书籍的小姐姐，希望大家能够喜欢她的讲评。本音频与视频未经许可，请勿转载，谢谢合作。下面我会用15分钟的时间简单的介绍一下本书。本书是由中信出版社出版，作者是70后人物传记作家周烨。周烨1997年进入媒体工作，曾任国内新锐媒体新周刊杂志社记者、编委，负责人物类栏目多年，常于财经、人物传记撰写。2006年出版《王石这个人》，2011年出版《藏风刘永好传》。2014年，王石为周烨牵线写作10年，88岁的褚时健个人传记。他为了更好地了解褚时健的人生，1年多来专程多次前往褚时健出生成长的地方进行实地的调查采访，而他和褚时健多次的深入的交谈倾听，也极大地丰富了自己对人生的思考。正如周烨所说，伟大人物完全可以成为我们精神上的父亲。这本书细节丰富，资料完整，客观理性。褚时健为这本书作序时夸赞周烨有专业传记作家的素养，认可这本书写出了他真实的人生。褚时健传出版于2016年1月，而此前关于褚时健的传记已经有好几本。这位传奇的老人引起公众的狂热关注，可谓人人争说褚时健。以他做封面的杂志，在机场每个书店都被摆在显著的位置。褚时健一生个人生活大起大落，但在事业上却做什么行业都能获得成功。他在76岁高龄开拓荒山，用10年时间创造了个人品牌褚橙，并用互联网的方式逆袭。他顽强乐观，脚踏实地，耄耋之年却又充满朝气，让焦虑的中国企业家阶层从他晚年的奋起中看到希望。他的故事也让每一个年龄层的读者有借鉴，有告诫，有启发，有提醒。下面我们一起来了解一下这位传奇老人的一生经历。褚时健1927年生于云南，在他15岁的时候，跑运输的父亲因为日本人的轰炸被震成重伤，1年后就撒手尘寰。刚满15岁的少年就失去了父亲，体会到家仇国恨。他辍学帮母亲种地、烤酒，撑起家里的一片天。烤包谷酒每2个小时就醒，而且从来没烤糊过。因为爱琢磨，烤酒出酒率总比别人多还好，而且会去做成本核算，不浪费，不亏本。精明能干、爱动脑的特点早早的就显现出来。褚时健对商业生产的敏感在烤酒这件事上集中体现出来，在他后来的企业经营上几乎都能往回追溯到他年少烤酒时养成的思维方式和做事特点。褚时健的堂哥书读得好，很有思想，时常开导他。受到堂哥的影响，褚时健外出求学4年，因为战争又被迫辍学离开昆明。后来参加革命，战火纷飞的年代，每天都是直面生死。褚时健却很淡然，他认为想得太多没有任何意义，活着的每一天都安排好，就是对人生负责。经历过活了今天，就可能没有明天的人，过去将来如何都不重要，现在目前就是一辈子。1957年，中国开始大规模反右运动，在那个年代，右派就是人民的敌人，是反对共产党的人，是对社会主义不满的人。1958年，褚时健被错划为右派分子，职务没了，工资大幅降低，还被下放到农场，跌入生活底层。1963年，褚时健35周岁，被任命为麦棒糖厂副厂长。褚时健的才华开始得到印证，而1966年文化大革命开始，全国都陷入了疯狂，各种批斗，而褚时健的想法是：你们乱你们的，我抓我的生产。偷偷的尝试计件工资制度，不吃大锅饭，多劳多得，利用一切可利用的政策提高职工的生活水平。1979年，褚时健被彻底平反了，而此时各行各业百废待兴，企业迫切需要带头人，他被任命玉溪卷烟厂厂长。万事开头难，
糟糕而简陋的局面超出想象。褚时健明确各种制度和规矩，对事不对人，抓生产，不断的改善和改革，并立下军令状，才获得贷款，用来引进升级设备。经过对比谈判，最终选择德国豪尼公司的设备。这回认真的德国人最终和认真的褚时健握了手。虽然有了先进的设备，但是3分设备7分原料，卷烟品质的好坏主要取决于原料的好坏。褚时健又建立了大规模烟叶基地第一车间，科学种植烟叶，经过3年自然纯化过程，一下子爆发了巨大能量。1987年成为行业第一，他乘胜追击，80亿元建立新厂区，亚洲领军，投资配企业、滤嘴、造纸和印刷。红塔集团实现了在烟草配套领域、金融、能源等领域的投资布局。此时的玉溪卷烟厂已成为亚洲第一、世界第5的集团企业。1995年3月，因为一封检举信，褚时健的老伴儿马敬芬和女儿褚应群被调查关押，褚时健也难以避免地陷入了各种调查之中。烟草这个行业本身就带着原罪，10几年过去，猛然回头看一看，他才觉醒自己一直行走在悬崖边。烟草的确就是高危的行业。同年12月份突传噩耗，褚应群自杀，褚时健68岁痛失爱女，几乎崩溃。而中纪委对云南烟草系统，主要是对褚时健的调查是漫长的极其折磨人。1999年1月，云南省高级人民法院作出判决，褚时健因贪污罪、巨额财产来源不明罪被判无期。判决之时，褚时健放弃上诉，他的人生大戏悲凉而沉重地落下帷幕。他的案子之后，全国掀起了关于国企领导待遇的激烈讨论。最终，朱镕基总理批示了关于国企领导年薪制的改革，结束了国企领导低收入的局面。对于自己的牢狱之灾，褚时健云淡风轻的一句“改革嘛，总要有人付出代价”。2001年，因严重糖尿病保外就医，从走出监狱那天，褚时健就打定主意要做点事儿。他把眼前似乎能涉足的行业都排除后，心思落在了种橙上。他天然对土地有着亲切感，也有足够的自信。2002年，褚时健成立新金泰果品公司，计划是高品质大规模，对于种植果树、经营果园，75岁负债、健康状况不佳，褚时健的经验为零。他和大多数20多岁、30多岁的创业者站在了同一起跑线上。这一次，这位老人要用工业的方式来种橙，起点非常高。他重新规划，用机械化的方式对土地进行深挖改造，事必躬亲，走遍哀牢山，为900亩山地找水源，架引水管，建设基础设施，建造实验室，背着胰岛素输液袋在山上各处奔波。他学习60、70年代农业科学书籍普及用书，就是靠这些薄薄的陈旧的书推出了口感独一无二的褚橙。2007年，褚时健已经把借的钱全部还清。2009年，盈利突破1000万元大关。2014年，销售额为1亿多，纯利润高达70%的7071万元。褚橙的胜利是褚时健对产品精益求精的认真态度的最好回报。褚橙树立了当下中国特色市场经济下农业规模化的可能。巴顿将军的一句话，衡量一个人的成功，要看他在谷底反弹的高度。褚时健，这是一个在中国烟草史上举足轻重的名字。这是一位将地方工厂发展成世界级行业巨头的能人。临近退休，却折戟沉沙。10几年后，他再次进入公众视野时，已成成王。拜访、学习，甚至膜拜的创业者和企业家蜂拥哀牢山。这本书是描写褚时健这位老人生命长河里有成长、有妥协、有抗争、有温情、有冷酷，也有个人和时代的对抗和默契。岁月就像一条河，不由分说向前奔腾而去。褚时健历经80多年岁月沧桑，世事流转，他依然像一个勇士般直面生活和事业带给自己的各种问题。大多数老人在他这个年龄似乎都已经雌雄同体，仿佛人在幼时一样模糊性别。但褚时健丝毫没有这种迹象，他依然阳刚十足，
当他拿起一个打火机，点好自己的烟，放下打火机的那一刻，他习惯性的动作是啪一下把打火机迅速推向桌子另边，动作迅猛犹如后生。实际上，出生于1927年的他已经88岁。他以超人的乐观主义给予了我们全新的启迪。跟年近90的楚老交流，居然常常谈及未来的5年、10年。褚时健骨子里是个有趣的人，他并不像很多成名年久的企业家一样，在生活上已经不沾烟火，言毕大命题。楚老在经历战争、政治迫害和监牢生活后，依然像一个斗士，没有被琐碎平淡的小城生活磨去敏锐和热情，依然像年轻人一样充满朝气，依然对生活充满热情。强人之所以为强人，乃是在简单的平静的世俗的生活下隐藏了巨大力量，在对强调个性的今天有着重要的意义。在这位老人身上，所谓的产业财富都是可触摸可计算的东西，他的精神和想法做事的方式才是真正的无价之宝，真正的传承之物。在最后，我们来简单的总结一下，褚时健观其一生，稳是核心竞争力，脚踏实地，一步一个脚印，绝不急功近利，浮夸骄傲，既贴近现实，稳扎稳打，不拘泥，不守旧，爱动脑，又有着超前的发展眼光，善于抓住机遇，一飞冲天，是难得的帅才。无论是年少考酒出酒率高，慢棒糖厂扭亏为盈，玉溪卷烟厂亚洲第一，规模标准化的高品质褚橙，每件事他都能做成功。因为这些事业他都是亲力亲为，稳扎一线，善于观察，找出关键的症结，再总结优化，降低成本，提高生产效率。在他眼里，做事就是严谨踏实的去做。坎坷的生活，历经的荣辱，直至多病的身体，老迈的年龄，在他的人生长河里并没有打败他。平静笃定的一直要做事，往前走，不畏将来，不念过往，向楚老致敬，我们的精神之父。以上就是本书的全部内容，感谢关注陪你读书，欢迎点赞分享，同时可以打开旁边的小铃铛，陪你读书的更新会第一时间提醒你。我是主播小静，我们下期再会。